歡迎來到新聞頻道，明星們很高興您訂閱了該頻道。肖戰從頂流到劇王蛻變，作品含金量飆升，征服市場。2025年，肖戰的名字不再只是頂流的代名詞，他主演的電視劇《藏海傳》橫掃多項行業大獎，拿下優酷平台史上最高拉新紀錄。電影《射鵰英雄傳》俠之大者入選21世紀最具影響力華語片名單，央視重播收視率破2%。這些成績不再是粉絲打頭的數字遊戲，而是被市場、平台與主流媒體共同驗證的硬核成果。人們開始意識到，一個以作品說話的演員正在完成從被質疑到被信賴的蛻變。《藏海傳》是這一年最耀眼的現象級劇集。它並非傳統意義上的爽劇，而是一部融合權謀、復仇與家國情懷的原創古裝傳奇。主角藏海背負滅門之仇，已堪輿之數位刃，在朝堂漩渦中步步為營。劇中皮影戲、榫卯工藝、昆曲等非遺元素自然嵌入敘事，讓文化不再是裝飾，而是推動劇情的內在邏輯。這種古裝加文化智謀的創新模式，打破了同類劇集的同質化困局。而肖戰飾演的藏海，既有隱忍克制的冷峻，也有家國大義前的熾熱。其哭戲無聲淚下的名場面，被觀眾稱為用眼神演完一場悲劇。這部劇的成功，遠不止於演員個人魅力，它背後站着中國電視劇的頂級配置。鄭曉龍擔任總導演，堅持人物首先是人的現實主義創作理念。編劇趙柳毅以縱橫之術為骨架，構建出層層反轉的燒腦格局。美術與造型團隊考據古畫，一磚一瓦皆有出處。製作公司春雨影視對細節的苛求，讓場景成為無聲的敘事者。而優酷的運營更是一次行業範本廣告植入與劇情共生。海外發行同步登陸 Disney+， 覆蓋190個國家和地區，開分高達 9.5。這是一場內容、製作與平台的協同勝利。而在大銀幕上，肖戰同樣交出了令人信服的答案。徐克執導的《射鵰英雄傳》，俠之大者將武俠推向戰爭史詩的維度，草原鐵騎、冷兵器對決的場面被讚前所未有。肖戰飾演的郭靖，不再是傻小子的刻板印象，而是一個在民族大義中完成精神覺醒的俠之大者。他為角色曬黑增肌，熟練使用蒙語對白，文戲中以眼神傳遞悲痛，武戲裡打出降龍十八掌的厚重感。人民日報、央視新聞等主流媒體將其作為浩然正氣的代表力推。儘管影片因敘事節奏和黃蓉塑造引發爭議，但肖戰的表演被影評人一致認可。他演出了郭靖的質樸與厚重，不是傻，而是大智若愚。回望來路，這條轉型之路並非坦途。2019年《陳情令》讓他一夜登頂，也讓他陷入全網爭議的風暴中心。那場幾乎摧毀職業生涯的危機，反而成了他沉潛的契機。此後，王牌部隊中，他曬成古銅色，完成特種兵式訓練。夢中的那片海裡，他演繹30年人生跨度，被央視稱為年代劇王。餘生，請多指教，則在低谷後重建公眾信任。每一步，他都在用角色切割偶像標籤。當《藏海傳》播出5個月，拉新5364萬，成為優酷拉新史觀時，業內終於承認，這不是流量的勝利，而是作品對市場的真正征服。對普通觀眾而言，肖戰的蛻變提供了一種久違的確定性。在一個數據可刷、熱度可炒的時代，他用一部部扎實的作品證明，真正的影響力來自於角色能否立住，劇情能否打動人心。他的成功路徑難以複製，既需要頂級資源的匯聚，也離不開演員自身對表演的敬畏與堅持。而對於行業，這或許是一個信號，觀眾正在用觀看時長、
拉新數據和口碑評分，重新定義好演員與好劇集的標準。未來，肖戰的挑戰不會減少。如何持續產出高水準作品？如何在商業與藝術間保持平衡？但至少在2025年，他已經給出了一個清晰的答案：當流量退潮，留下的不是泡沫，而是一座由作品壘成的高峰。這不僅是他個人的加冕，更是一次對演員二字的重新證明。